飲咗一打，你話要歸家，飲多一打，你就要嘔菜渣。真的需要走嗎？踩單車你驚嗎？酒量咁差未戒嗎？酒不差到可怕，喐識得你手㗎，飲酒害怕，大定個拖把，嘔咗好了啲嘛？哇哈哈你飲嗎？空腹依家你話要住吧？上返屋企諗都咪諗先，對多兩打。你有啲事來吹咗你至少廢話，見你咁鬼招積，一嘢劈實你，開到你害怕，反劈我就整多半打，害怕嗎？飲咗呢打，繼續叫多打，飲多兩杯，睇清楚啲，咪亂叫可以嗎？適中俾你一拍，色仔飛進杯啦，飲埋就識唔講吧。三加都嗌一啦，加多粒你敢嗎？啱好口乾，我又劈三加，酒不拖欠得嗎？清底先嗌好嗎？杯中金魚你別養好嗎？你咪咁鬼招積，等我教育你，起叫我讓你齋我劈硬你呢次傻，便劈嗎？可不喊着要歸家，飲多兩可不廢話劈多兩打，飲酒不要講價，玩色仔鬥奸詐，攬實馬桶是你嗎？齋俾你開馬，三加反劈驚嘛，九杯金魚你仲要增加，今晚邊個請客？俾咗錢再嘔下，秘密920結帳吧。